现在，请你摸摸自己的耳朵，它是硬邦邦、薄薄的，还是柔软厚实的？你知道吗？这一个小小的部位，早就悄悄写好了你晚年的福报存折。人过中年，大家这一路走来，真的是吃尽了苦头，为了家庭弯了腰，为了生活白了头，咽下了无数别人无法体会的委屈。有时候夜深人静，你可能也会在心里叹息，我这辈子吃了这么多苦，到底换来了什么？其实，菩萨一直都在看，你受过的累，付出过的善良，最后都会化作看不见的金光，深深地印记在你的耳朵上。今天我们就来揭秘，到底哪3种自带神明守护的超强福相，代表着晚年必定平安顺遂。就算你觉得自己现在的福气不够，也千万别划走。内容的最后，我会毫无保留地分享2招日常修补福报的方法，保证你看完之后心境大开，晚年越过越有福气。知道了，耳朵是我们福报的大门。接下来我们就一个一个来拆解这3种带有神明印记的耳相。我们要讲的第一种福相，也是日常生活中最容易看出来的一种。我们常听老一辈的人讲一句俗话，耳垂大，福气大，耳垂厚，吃穿不愁。这话听起来像是顺口溜，但其实里面藏着很深的佛法大智慧。这第一种带有神明印记的福相，就是耳垂厚实柔软，它里面藏着一个人这一生最大的厚道。你可以感受一下，你的耳垂摸起来是像纸一样薄薄的，还是像糯米团子一样厚厚实实、软软糯糯的呢？在传统相学里，耳垂代表的是一个人的厚道与宽容。你想啊，大地为什么能长出这么多农作物养活我们？因为大地够厚实，它能包容所有的好与坏、干净与肮脏。一个人的耳垂如果厚实，就代表这个人的心胸像大地一样宽广，而柔软意味着这个人性格不偏执、不固执，懂得放下。当你的心柔软了，你的面相、你的耳朵自然就会跟着柔软起来，这就叫相由心生。为了让大家更明白这个道理，我来讲一个发生在传统菜市场里非常真实的故事。在一个早市里，有一位卖菜的林阿嬷，她今年70多岁，每天笑眯眯的，脸颊丰润。最引人注目的就是她那一对又厚又大、白里透红的耳垂。市场里的人都叫她福气阿嬷，喜欢找她沾沾福气。可是30年前的林阿嬷长得根本不是现在这个样子。年轻时，她可以说是吃尽了苦头。20出头嫁进夫家，遇到极度严苛的婆婆，每天天没亮就得起床干活，稍有差池便迎来冷嘲热讽。更惨的是，她平时看似老实的亲哥哥迷上赌博，偷偷伪造印鉴卖掉了娘家留给她最后依靠的祖产，拿着钱跑路。挺着大肚子的林阿嬷站在空荡荡的老房子前，哭得撕心裂肺。大哥啊，你把我逼上绝路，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从那天起，怨恨像毒蛇般死死缠住了她。在那之后的10几年里，她恨婆婆，恨哥哥，恨老天爷不公，心里装满恨，脾气也变得暴躁，像只随时咬人的刺猬。只要客人稍微挑剔或杀价，她就立刻拉下脸大吵，嫌贵去别家了。那时候的林阿嬷面相吓人，眉心挤出深深的悬针纹，眼神充满防备，嘴角总是往下垮。如果注意看她的耳朵，耳垂薄得像纸，硬邦邦的，耳轮向外翻，给人刻薄难亲近的感觉。邻居都在背后叹气，说她面相越来越凶，老了肯定没人理。日子在痛苦抱怨中度过，直到50岁那年，长期郁结在心的她生了场大病，差点没命。出院后的一天下午，
他经过镇上的观音庙，听到里面传来平静的诵经声，双腿便不受控制地走了进去。那天，一位老法师正在讲大师的语录：世间的一切烦恼，皆是因为放不下。你把别人的过错拿来折磨自己，这不是愚痴是什么？你恨了一辈子，别人没少一块肉，自己的心却烂了。佛法说因果不空，你若执着于恨，就是自己在造恶业。这番话如一道雷劈进林阿嬷心里。当晚，他看着镜中那个满脸皱纹、眼神凶狠的干瘪老女人，觉得无比悲哀。他跪在菩萨画像前放声大哭，将这30年白受的折磨与委屈随眼泪流出。他在心里发愿：菩萨，我不想再恨了，求菩萨教我放下，放过我自己。从那天起，林阿嬷变了，讲话声音变小，不再跟客人斤斤计较。有次一位大娘买菜硬要他送2根葱，他没发脾气，反而笑着说：好啦，送你回去煮汤添香味。看着大娘高兴离去，他心里涌起前所未有的温暖。他开始明白大师说的吃亏是福，把心胸打开，去包容市场里的形形色色。说来也神奇，就这样过了20年，他的相貌发生了不可思议的改变，紧锁的眉头松开了，嘴角变成了上扬的仰月口。最惊讶的是，原本薄如纸、硬邦邦的耳垂，随着岁月流逝长出了肉，变得越来越厚实柔软，像婴儿肌肤般充满弹性。心境一变，福报自然就跟着来了。相学上说，耳朵的软硬对应着人体的经络和五脏六腑，更对应着一个人的神经系统。一个人如果天天生气、紧张、充满敌意，他的气血是堵塞的，耳朵自然就干瘪僵硬。当一个人彻底放下了怨恨，心平气和，气血畅通无阻，营养自然就能滋润到耳朵末梢，耳垂就会变得厚实柔软。这哪里是迷信，这分明是科学，是因果，更是真实不虚的相由心生啊！就在林阿嬷68岁那年，发生了一件轰动整个菜市场的大事。有一天下午，快收摊的时候，一个穿着破烂、满头白发、佝偻着背的老头子，一瘸一拐地走到了林阿嬷的菜摊前。他盯着林阿嬷看了好久，突然扑通一声跪在地上，老泪纵：妹妹啊，我对不起你，我是大哥啊。原来这个老头子就是当年骗走祖产，害林阿嬷痛苦了半辈子的亲哥哥。他当年拿着钱去赌博，没多久就输个精光，后来又被讨债的人打断了腿。这30年来在外面流浪，过着连狗都不如的日子，现在老了，实在走投无路了，才厚着脸皮回来找这个唯一的妹妹。市场里的老邻居们看到这一幕，全都围了过来，大家议论纷纷：哎呦，这不是当年那个败家子吗？邻家妹子啊，千万别理他，这种没良心的人让他自生自灭了。对呀，当初把你害得那么惨，现在还有脸回来？打电话叫警察把他赶走了。所有人都以为林阿嬷一定会大发雷霆，拿起扫把将这个仇人赶出去，毕竟那可是不共戴天的仇恨啊。但林阿嬷没有，她静静地站在那里，看着地上那个瘦骨嶙峋、浑身发抖的老人。30年前那场大雨中的毒誓，那些撕心裂肺的痛楚，确实曾在他脑海中闪过。但下一秒，他想起了这20年来每天念诵的佛号，想起了菩萨那双慈悲的眼睛。林阿嬷慢慢地叹了一口气，她走上前，伸出那双布满老茧却温暖的手，把地上的老哥哥扶了起来。大哥，都过去了，你这辈子也受够苦了。
林阿嬷的声音很轻，没有一丝一毫的怨恨，只有无尽的悲悯。走吧，跟我回家，只要我还有一口饭吃，就不会让你饿死。那一刻，整个菜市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被林阿嬷这种不可思议的宽容和慈悲给震撼了。没有人再说话，只有几位大娘偷偷地抹眼泪。林阿嬷真的把哥哥接回家，照顾他的晚年，直到哥哥几年后安详地离世。哥哥临走前抓着林阿嬷的手，流着泪说：妹妹，我这辈子造了太多孽，幸好有你，你是菩萨，你一定是菩萨来救我的。各位朋友，故事说到这里，你觉得林阿嬷晚年的日子过得怎么样？因为她的厚道，她的包容，她的儿女们把这一切都看在眼里。原本因为她脾气暴躁而疏远的儿女，彻底被母亲的身教所感动。现在她的儿子媳妇、女儿、女婿一个比一个孝顺，每逢假日就争相带着孙子回来看她，家里总是充满了欢声笑语。更神奇的是，林阿嬷现在70多岁了，从来没有生过什么大病，连高血压、糖尿病这些老年人常见的毛病她都没有。有时候在市场里搬重物不小心滑倒，大家吓出一身冷汗，结果她拍拍屁股站起来，连块皮都没破，笑呵呵地说：没事没事，菩萨保佑了。这就是耳垂后世柔软的真正含义。它不是天上掉下来的馅饼，而是你这辈子咽下的委屈，放下的仇恨，付出的善良，一点一滴积累起来的福德。当你的心能包容万物，不再计较个人的得失恩怨，老天爷怎么会亏待你？你身上散发出来的慈悲磁场，自然会为你挡掉灾难，招来贵人。所以，各位朋友，如果你现在看看镜子，发现自己的耳垂又厚又软，那我真的要双手合十，恭喜你。这代表你这一生虽然可能吃过亏，受过委屈，但你有一颗极其善良、宽容的心。这对厚厚的耳垂就是神明给你的认证标章，保证你晚年必定有福、有禄、有寿，平安喜乐。就算你觉得自己现在的耳垂还不够厚，也千万别灰心。从今天开始，学着像林阿嬷一样，遇到不顺心的事情，在心里念一句阿弥陀佛，深呼吸，学着不计较，多给别人一个微笑，多体谅别人的难处。慢慢的，你会发现你的心境开阔了，你的面相也会跟着越来越慈祥，福报自然就会像水流一样源源不绝地流进你的生命里。刚才我们聊完了耳垂后世柔软的人是怎么用一颗包容厚道的心，替自己的晚年积攒下深厚的福报。其实这福气啊，就像是我们在银行里存钱一样，你今天存一点宽容，明天存一点善良，时间久了，这笔福报存款自然就丰厚了。但除了懂得包容，我们每天在生活中还有一件事是时时刻刻都在做的，那就是听跟说。你知道吗？我们这对耳朵如果用得不好，它可能会变成漏符的缺口，但如果用得好，它就是你招财纳福、逢凶化吉的聚宝盆。接下来我们要讲的第二种带有神明守护印记的耳相，叫做耳廓分明，色泽红润。这种耳相里头藏着一个人极高的智慧，以及佛法里常说的善护口业的强大力量。大家现在不妨拿个小镜子，或者转头看看身边的老伴。什么叫做耳廓分明？我们的耳朵最外面那一圈叫做耳轮，里面凸起来的那一圈软骨就叫做耳廓。如果一个人的耳朵这内外两圈长得清清楚楚、顺畅分明，而且整个耳朵的颜色看起来红红润润的，像是透着一股健康的光泽，
不会暗沉发黑，也不会苍白无血色，那这绝对是一个晚年极度安康的大福相。为什么这么说呢？在佛法修行的境界里，耳朵红润透亮，代表着这个人耳根清净，内心装满了善念，没有贪嗔痴的毒素。从相学的深层次来看，这更代表着一个人心定，有智慧，懂得明辨是非。我们凡夫俗子，只要几个人凑在一起泡茶、聊天，3句话不离别人的八卦。哎呦，听说隔壁那个王太太的媳妇又在闹离婚了，那个老张的儿子投资赔了几百万，我看他们家要完蛋咯。大家讲得口沫横飞，好像自己是包青天在办案一样。但是各位朋友啊，你要知道，耳朵是通心的。当你的耳朵天天都在听这些张家长、李家短的闲言闲语，你的心就被这些负能量、这些垃圾给填满了，心里装满了是非，你的情绪就会跟着起伏，看人不顺眼，惹出是非纷争，心里的清净磁场怎么可能不被破坏？心中的无明烦恼一多，业障自然就重了，你的面相就会变得暗淡，耳朵的颜色就会发暗发黑，福报也就跟着这些口舌是非一点一滴的漏光了。为了让大家深刻体会这个道理，我来讲讲我们社区里一位退休老员工老李的真实故事。这个故事或许也是我们很多人生活中的缩影。老李今年68岁，退休后每天在大榕树下跟人泡茶，成了社区大喇叭。他爱打听隐私，嘴碎耳痒。那时的老李眼神贼溜溜的，耳朵颜色暗沉发黑，耳廓严重外翻，相学上叫轮飞廓反，是极度叛逆，喜欢惹是生非、福薄的面相。有一次，这张嘴闯了大祸，社区新搬来一对年轻夫妻，老李常看到年轻太太和一个开高级轿车的陌生男人讲话。老李不明真相，便在大榕树下大放厥词。现在年轻女人耐不住寂寞，在外面有人被大老板包养了，谣言一传十，十传百，年轻太太遭受邻里冷暴力，精神压力大到差点崩溃跳楼。后来先生气急败坏去查，真相大白，那个男人是女方的亲大哥。最近为了遗产过户，常来送文件，年轻夫妻气得报警，带着警察当众指着老李大骂。周围老邻居一看情况不对，全躲得远远的。老李觉得面子挂不住，还扯着嗓子嘴硬，我又没说错，谁叫他大白天跟男人拉拉扯扯。话还没说完，他突然觉得一阵天旋地转，伴随着极度尖锐的耳鸣，眼前一黑倒了下去。那天老李因情绪过度激动，引发急性高血压与轻微脑中风，被紧急送进了重症监护室。在医院的半个月是老李这辈子最黑暗的日子，他半边身体麻木，耳鸣24小时折磨着他。除了满脸憔悴的老伴，没人来看他。大家都说这是造口业的现世报。有一天深夜，老李痛得睡不着，老伴在床边放了一段大师的讲经广播。老天爷生给我们2只耳朵，一个嘴巴，是要我们多听世间苦难，少说伤人利刃。听了是非，心乱了；说了是非，业造了。福报就是从这双爱听闲话的耳朵里跑掉的。老李听着，眼泪顺着眼角无声滑落。他全明白了，他这大半辈子把别人的痛苦当娱乐，把造谣当消遣，却把自己的福报消遣光了。他在心里向老天爷忏悔发誓，若还能再站起来，这辈子绝对不再听半句闲言。半年后，老李奇迹般恢复了行动能力。出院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在家人的搀扶下，亲自走到年轻夫妻家门口，深深鞠躬道歉。夫妻俩看着步履蹒跚的老李，
心软原谅了他。从那以后，大榕树下再也看不到老李口沫横飞的身影。他退出了所有八卦群组，每天清晨独自走到公园角落，戴着耳机听大悲咒与讲经。遇到老妻友凑上来交换情报，他不再眼睛发亮，而是微笑核实。阿弥陀佛，别人家务事不清楚，就不多嘴了。祝大家平安。随着老李不再管闲事，他的心彻底清静下来，血压稳定了，身体越来越硬朗。更神奇的是，那对原本暗沉外翻的耳朵，竟然发生肉眼可见的变化。因为心平气和，气血顺畅，他的耳朵呈现出白里透红的粉嫩色泽，原本外翻的耳廓也柔和下来，层次分明，宛如罗汉耳一般，透着沉稳的智慧。现在75岁的老李成了社区最受敬重的长辈，年轻人遇到困难都喜欢找他开导，因为大家都知道，跟老李说的秘密绝对不会传到第二个人的耳朵里。各位朋友啊，听完老李的故事，你摸摸自己的耳朵，感觉到了吗？所谓的耳廓分明，色泽红润，其实就是你这辈子善户口业、明辨是非的勋章。世间的声音太多，太杂了。我们如果什么垃圾都往耳朵里装，心灵就会生病。一个有福报的人，他的耳朵就像是一个有着金灵滤网的筛子，只听善言善语，只听佛法正道，听到别人说是道非，左耳进，右耳就出了，绝对不往心里去，更不会透过自己的嘴巴再传染给别人。当你懂得关闭那扇听是非的门，你其实就打开了那扇接福报的窗。如果你现在发现自己的耳朵颜色不够红润，或者看起来有点灰暗，别紧张。从今天开始，放下手机里那些引发焦虑的新闻，远离那些喜欢抱怨、爱讲八卦的交友圈。每天花点时间听听优美的音乐，听听法师的开示，或者就只是静静地听听大自然的风声、鸟叫声，守护好你这对无价的耳朵，不听闲言，不传是非。你的心一静，气血就顺，气血一顺，你的耳朵自然就会泛出那种带有神明护佑的红润光泽。这时候，所有的好运、贵人、健康就会像被磁铁吸引一样，源源不绝地来到你的身边。前面我们讲了耳垂厚实代表包容，讲了耳廓红润代表不听是非，这两种福相都还是在讲我们怎么去对待外面的世界，怎么去对待别人。但是真正最高境界的福报其实是向内求的，是回到我们自己身上的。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讲的第三种，也是最具有传奇色彩，带有神明守护印记的耳相，叫做双耳贴脑。在传统的相学里面，有一句流传千年的口诀，叫做双耳贴脑，富贵到老。这8个字可不是随便说说的。什么叫做双耳贴脑呢？大家可以请旁边的人帮你看一下，或者拿2面镜子照一下自己的侧面。如果你从正面看过去，几乎看不太到自己的耳朵，耳朵是紧紧贴着头骨向后长的，这就叫做双耳贴脑。为什么这种耳相会被认为是极致的福相呢？各位朋友啊，我们人身上所有的器官，眼睛是往前看的，鼻子是往前挺的，嘴巴也是长在正前面的。也就是说，人天生就是向外去追逐的。耳朵如果也是向外张开，像2把大扇子一样，也就是大家常说的招风耳。这在相学上代表着这个人非常聪明，反应很快，但同时也代表他极度渴望外界的关注，喜欢出风头，性格比较张扬，骄傲，听不进别人的劝告。但是双耳贴脑刚好相反，他把接收外界讯息的器官悄悄地收拢了起来，贴近了自己的大脑。这在佛学里代表着一种极高的智慧，顺应天道，低调内敛。真正有大福报的人，
从来不会到处去炫耀自己有多厉害，也不会去跟别人争个你死我活。他们就像是那对贴紧头部的耳朵一样，把锋芒藏起来，把心沉下来，默默地做好自己的事。因为他们懂得树大招风，太过张扬的人往往最容易惹来灾祸。只有懂得低头，懂得谦卑，老天爷的福报才能安安稳稳地落在你身上。为了让大家明白这个低头的智慧有多重要，我要跟各位讲一个曾经叱咤风云，最后却在粗茶淡饭中找回真本性的企业家陈董的故事。30年前，经济快速发展，40出头的陈董已是一家大型传统制造厂的老板。那时的他意气风发，出门坐高级轿车，手戴名贵金表，应酬时总坐主位，只要他开口，没人敢插嘴。如果仔细看他的面相，会发现他生着一对极度外张的招风耳，完全反映了他当时极度渴望扩张，听不进任何反对声音的傲慢心境。有次，公司老陈拿着财务报表，忧心忡忡地劝他，扩厂太快，银行贷款已到极限，若资金链断裂会很危险，脚步是不是放慢些？陈董却冷笑着摔报表，你老了胆子也小，做生意就是要敢冲，你不懂就照做。陈董不仅公事上刚愎自用，对待员工与厂商更是严苛刁难。常挂在嘴边的就是有钱就是大爷，没人敢不听我的。几年后，金融风暴爆发，国际订单腰斩，因过度扩张，陈董公司的资金链在短短3个月内彻底断裂，宣告破产。那个滂沱大雨的夜晚，陈董躲在被查封的豪宅里，门外是拿着棒球棍疯狂砸门的讨债集团。他打给昔日酒桌上称兄道弟的朋友借钱，换来的却是冷酷的挂断与推脱。现实狠狠打醒了他，他恨朋友落井下石，却未意识到真正毁掉自己的是无止境的贪婪与傲慢。在远亲暗中帮忙下，陈董连夜逃到山区的一间小佛寺。年过80的老和尚收留了他，只说既然来了，就先把心放下。起初，习惯发号施令的陈董生不如死，每天清晨跟着沙弥扫地、挑水、劈柴，磨出满手水泡，吃着清汤寡水，长气地在树林里大吼老天爷不公。某天傍晚，他劈柴时心烦意乱，木屑划破额头，鲜血直流。老和尚走来，递上毛巾，指着一棵张牙舞爪的松树，平静地说，你看这树拼命往外伸展，台风一来，最先折断的就是最外张的树枝。人也一样，你的耳朵向外张，心也向外张，只听得进阿谀奉承，心大到装不下谦卑2个字。这场灾难不是惩罚，是老天爷在救你，剥掉你傲慢的皮，你才能找到真正的自己。这番话如同一把手术刀，精准切开了陈董心底的毒瘤。当晚，他在佛前痛哭忏悔。这一次，他不再求菩萨让他东山再起，而是真心向这半生伤害过的人道歉。从此，他把挑水劈柴当作消业障的修行，每劈一斧就说句对不起。几年过去，陈董身上再无半点大老板的影子，眼神变得无比清澈平和。最不可思议的是，当他彻底放下唯我独尊的自我，学会谦卑后，那对外张的招风耳竟慢慢向后收拢，变得贴近头部，透着深不可测的沉稳与慈祥。后来债务理清，陈董在乡下买地盖平房，过着种菜养鸡的隐居生活。许多年轻人来请教生意秘诀，他总笑着指着自己贴脑的耳朵说，做生意没秘诀，做人才是根本，越低调，老天爷越保护你。把头低下来，把耳朵收回来，你才能听见良心的声音。就在陈董70岁那年，
他骑着旧自行车去买肥料，在狭窄的乡间小路遇到对向来车，心静如水的他没有应急，而是主动退到路边水沟盖上，被紧贴电线杆让出整条路。下一秒，一辆刹车失灵的满载大卡车呼啸而过，翻覆在几十米外的稻田里。陈董毫发无伤，警察惊叹，若非他主动退让，今天这条命就没了。陈董双手合十，淡淡笑了。他心里很清楚，救了他的不是运气，而是这20年来修炼出来的退让与低头。各位朋友，故事听到这里，你明白双耳贴脑真正的含义了吗？它不是一种天生的特权，而是一种生命历练后的智慧结晶。当一个人不再张牙舞爪地去向这个世界所求，不再事事都要争个高下，当他懂得把耳朵贴向大脑，时时刻刻反省自己，顺应大自然的规律去生活，这时候他整个人就会散发出一种柔和坚韧的磁场。这种磁场就是最强大的护身符，它能让人在危险来临前本能地选择退让，它能让人在面对冲突时一笑置之，无急无灾，逢凶化吉。这难道不是老天爷赐给我们晚年最大的福报吗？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耳朵比较外张，也请千万不要焦虑，面相是会随着心境改变的。从现在开始，学着把讲话的速度放慢一点，把辩解的冲动忍下来一点，慢慢的把你的傲气收敛起来。当你的心态变得贴地了，你的耳朵自然就会贴脑，你的晚年注定会有一张无形的防护网，保护着你岁月静好，平安到老。我们刚刚一口气讲完了3种带有神明守护印记的超强符相，代表包容的耳垂厚实柔软，代表不听是非的耳廓分明色泽红润，还有代表顺应天道低调内敛的双耳贴脑。说到这里，我相信我们这个视频的留言区里一定有很多朋友开始紧张，甚至在心里犯愁了。你可能正拿着镜子左照右照，眉头紧紧皱在一起，心里想着，哎呦，老师啊，你说的这3种好耳相，我怎么半个都没有沾上边？我的耳朵又薄又小，颜色暗沉，还向外张得像2把大扇子。难道我这辈子就注定是个苦命人？难道我晚年就没有神明保佑，只能等着受苦了吗？各位朋友，请你先深呼吸，把镜子放下来，千万不要自己吓自己。面相只不过是我们过去几十年心境积累下来的结果，它绝对不是无法改变的宿命。既然相由心生，只要我们从今天开始改变那颗心，这个相自然就会跟着微调，跟着转化。就算你先天的福报存折里没有多少存款，我们依然可以靠着后天的修炼，1块钱2块钱地慢慢把福气给存回来。那么如果发现自己的耳相不够好，福报感觉不足的时候，我们这些平常在家带孙子做家事的中老年人到底该怎么去修补呢？今天我就要教大家2招非常实用，在家里随时都能做的福报修补法。这不只是生理上的养生，更是心理上的大修行。只要你愿意跟着做，不出半年，你一定会感受到身心发生不可思议的变化。第1招，洗耳揉耳法，用双手搓出福气，打开反省的门。每天早晚，请将双手掌心用力搓热，接着把温热手掌贴在双耳上，顺着耳廓像洗脸般轻轻洗耳36次，然后用拇指和食指轻轻捏住耳垂往下揉捏36次，直到耳朵发热发红。这不只是按摩，更是中医耳通肾的养生法，能打通头部气血，平稳情绪。更深层的意义是神圣的自我对话。揉耳时在心里默念，我要把耳朵柔软，
听尽善言，柔散固执与偏见。当耳朵柔软，心也跟着柔软。这是佛法说的时常反省自己，倾听善言，用善意与包容将漏掉的福气一点一滴揉回来。第二招，观音法门的日常实践，每天5分钟的听而不闻。很多长辈怕吵，一有噪音就心烦，这在佛法叫耳根不清净，心跟着外境跑，福报就会流失。每天只需给自己5分钟，舒服地坐下，闭上眼深呼吸，专注去听周围声音，滴答声、车流声，或者是家人的吵闹声。关键是你只负责听，不负责管。听到烦人的声音时，把它当作一阵风，告诉自己，这只是世间声音，与我无关，我不干涉，只做旁观者。这就是听而不闻，声音再也无法扰乱内心平静，因为心有定力，内心就是清净莲池。每天练习5分钟，训练定力，你将成为泰山崩于前而不变色的沉稳长者。安定的磁场能化解灾厄，为你稳固晚年福报。各位朋友，这就是最上乘的修耳根改运法。当你每天练习这5分钟的听而不闻，你其实就是在训练自己的定力。当你的定力越来越深厚，你就不再是一个随便被别人几句话就惹得火冒三丈、血压飙高的人，你会变成一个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极度沉稳的老人家。一个心定的人，他的磁场是极度安定的，这种安定的磁场会自动化解掉生活中90%的灾厄和口角。当家里的人发现，不管发生什么事，家里这位老菩萨总是这么安详，这么沉得住气，他们自然会对你产生无比的敬重与依赖。这时候，你的福报就真正的稳固如山了。各位朋友，今天我们花了这么长的时间，像一家人一样坐在这里，从耳垂聊到耳廓，从菜市场的林阿嬷聊到破产的陈董，最后还一起学习了怎么去揉耳朵、修定力。其实说了这么多，我想告诉大家一个最核心的秘密，这个世界上从来就没有什么天上掉下来的福报。所谓的好耳相，说穿了，完完全全就是你日积月累的好心相。在屏幕前的你，今年可能是50岁、60岁，甚至70、80岁了。我知道你这一辈子走过来，真的非常非常不容易。在那个物资缺乏的年代，你可能为了拉拔几个孩子长大，省吃俭用，连一件新衣服都舍不得买。你可能在婆家受尽了委屈，只能躲在棉被里偷偷掉眼泪，隔天早上起来还要装作没事一样继续煮饭扫地。你也可能在工作上被老板刁难，被朋友背叛，吞下了无数别人无法体会的苦水。这大半辈子，你为了家庭，为了儿女，把自己的腰都给弯下了，把头发都给熬白了。有时候夜深人静，你摸着自己长满老茧的手，看着镜子里越来越深的皱纹，心里难免会有一丝丝的酸楚。我这辈子吃了这么多苦，到底换来了什么？各位朋友，请你千万不要觉得委屈，更不要觉得自己一无所有。今天，请让我用最诚挚的心告诉你，你这一生的苦，天上的菩萨全都看在眼里。你当年为了家庭咽下的每一口委屈，你对长辈付出的每一份孝心，你在别人有难时伸出的那一双温暖的手，甚至你今天为了不跟家人起冲突而默默忍下来的那句话，这一切的一切都没有白费，它们全都化成了看不见的金光，一点一滴地刻在了你的生命里，印记在你的耳朵上。晚年的福报，不是说你一定要住豪宅、开名车，或者银行里有几千万的存款，
真正的福报是当你老了，即使没有大富大贵，但你依然能吃得下饭，睡得着觉，笑得出来，是你身上没有病痛的折磨，心里没有怨恨的纠结，是当你走在路上，能感觉到有一股无形的力量在保护着你，让你逢凶化吉，遇难成祥。这就是神明给你最珍贵的守护，这就是你这辈子用善良和厚道换来的无价之宝。所以，各位朋友，从今天起，请好好爱惜你自己，爱惜你这对接收福报的耳朵，把心胸打开，包容那些不完美，把嘴巴闭上，远离那些是是非非，把身段放软，顺应这个天地的自然运作。只要你的心里充满了慈悲与平静，我向你保证，你的晚年注定会被温暖包围，注定会有神明一路相随。最后，我要邀请所有正在看这个视频的朋友，我们一起来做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一起来凝聚这个世界上最纯粹的正能量。请您现在就滑到下方的留言区，用您的手或者请您的儿孙帮忙打字，留下一句善言。您可以打上愿我心存善念，晚年必有神佑，或者您也可以为您牵挂的家人祈福，愿我的父母老伴健康平安，无疾无灾。当几千几万个善念汇聚在这个留言区的时候，这里就会形成一个极其强大充满慈悲的磁场。您留下的每一句祝福都会像一颗善的种子种在您自己的福田里，您给别人的祝福最终也都会百倍千倍地回向到您自己和您的家人身上。感谢大家今天用这么亲近的耳根听我分享完这些佛法与面向的智慧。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让您的心里感到温暖，感到踏实，请不要吝啬帮我点个赞，把这份善缘分享给您身边的亲朋好友，让更多的人能够一起修心、修相、修福报。在我们互道再见之前，如果您喜欢今天分享的内容，希望能经常听到这样温暖的心灵故事，请您顺手点击一下屏幕下方的订阅按钮，并开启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每一次结善缘的机会了。祝福各位朋友福慧双修，平安喜乐，阿弥陀佛。我们下期再见。